又打呼噜。这啥情况？怎么掉下来了？上来继续睡。5分钟后，又打呼噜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又是啥情况？继续睡。10分钟后，让你打呼噜，我要假装梦游收拾你。你让我睡不着，我也让你睡不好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大豆子，真好吃大豆子。不，这不是我大头子，这是我胳膊。大豆子真好吃，我要吃大豆子。继续像老公。谁抢我的豆子，我就揍谁。啊，咋还梦游了？啥情况啊？这是，我天哪！啊！试试这娘们到底是不是装的？水不敢喝，肯定是装的。我快演不下去了。这又是啥操作？我让你抽风，你给我等着。我也装疯卖傻。他这又是咋了？不是你这疯娘们有病啊！啊，你拿水泼我干啥呀？我泼的就是你啊！谁让你刚才又把那打我头来打死我了？哦，我先打的你是吗？哎，谁让你啊，在这装疯卖傻的，装梦游，还打我好几次，又咬我又打我的啊！谁让你大晚上打呼噜打了这么响，吵我睡觉来？我就是打你。你这就是无理取闹了，对吧？一个大老爷们打个呼噜怎么了？啊，影响你了还？影响我睡觉了。是影响你那你我要吃你，我要吃大豆子。